第几次来？第二次。但是因为上次我们没有包区，所以我们没有排到这个位置。我们现在先走这个区。这边是什么？第一个是算这边是森林区。对，森林系的森林区。好，我们去走走。对，我要去新营区。因为上次还没有新的营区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新的营区看看。新的营区在哪里？右边还是一样 A 区，那一栋很大的建筑是营本部。樱花已经开了。要去营本部了。对啊。那新营区是这边。新区是这边吗？这边不有开放。对，是现在是新的营区。新的一个位置。哦，真的哎。因为森林区的话是要自己找空的位置，这已经分好位置，这边就已经分好。这是车路了。可以叫饮料，这可以叫饮料。对啊，这个换的。现在蛮多东西的，拿笔下的了，买5送1，这样接我，你看。打开来。苍蝇贴，杀虫剂。哦，别那边结尾招待，我不借。还有菜瓜布哎，我没带菜瓜布哎，可以借我20块，我忘了带菜瓜布了。20块。哎，我要。真实商店，投20块拿一个菜瓜布，不是整个哦。然后还有狗在外面。他不会啊，银主的保护。哎，不是不怕狗吗？你要穿团服啊，你们不是穿黑色啊？直接撕开。他很紧张。因为你帮他走之后，你本来拆不开，但你就拆开。狗来了！守护森林区。这边好像有开一条路。怎么感觉好像下去又上来，下去又上来？他在玩你吗？到数学领域了，他等一下要打电话。传奇杯换你，用力，他抢你食物，打死他。下对不对？他就一定会在这里。
就是有时候大力挥就挥不，然后就这样。新东西，路有带的。哎，2颗哎，一个是生，一个是再见钟情，对，再见钟情。然后这个是18岁的夏天8岁的夏天，现在几岁？我现在才12岁，所以不能喝。好啦，来第一个洋菜先转，啊，转哪里？没有，不扭蛋。为什么2个？3颗，3颗。什么口味？什么口味？睡美人的梦，睡美人的梦，睡美人的梦是什么口味啊？好好奇哦。睡美人的口味。那你这种往里看啊。蛋糕上的草莓。蛋糕上草莓，有草莓的口味的花茶。啊，这个到底是什么？洋溢着幸福与快乐。哎，没办呢。这是什么？18岁。18岁哦。德式黑森林德式黑森林野莓，这个给我。我想喝喝看这个德式黑森林野莓。你给我闻看睡美人的梦，很香啊，很香。花见面。哎，我的闻这个超好喝的，很香。真的很香哎。对啊。不知道。我好像有一点想睡觉了。哎，这个 Jasper 也来抽茶喝。就抽上一个白桃乌龙。白桃乌龙。运势满分。白桃乌龙，那就是乌龙茶一种。愿你一整那是什么？都洋溢着黑糖粒呀。你要乌龙茶吗？苹果黑糖粒是什么味道？你可以闻一下。你可以打开闻一下，闻一下。好酸哦，这是什么？它的是苹果哦黑醋栗啊。来开始我们的第一冲。哎呦，闻到一半。尝一下味道喽。左边的是I saw a blue jay today. It didn't mind me hanging round while it sung and danced and played. And as I watched it from the shade, I realized this little bird liked being wild and unafraid. I wanna be like that little thing. Instead of worrying, when I close my eyes, I see dresses in the sunshine, blowing on a clothesline. Everything is fine. And when I rest my head, I remember that you said, I'm gonna see in time, it'll all be fine, fine. I like to watch ivy grow. You'll never see it happening, but you just know what you know. I wanna be like those little vines, unconcerned with time. When I close my eyes, I see dresses in the sunshine, blowing on a clothesline, and everything is fine. And when I rest my head, I remember that you said, I'm gonna see in time,
blowing on a clothesline, and everything is fine. When I rest my head, I remember that you said